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嘴巴在相学中被称为出纳官，代表一个人言语饮食所出纳之处。有老话这么说道，口是祸之门，舌是斩身刀，闭口深藏舌，安身处处牢。今天大佬就和大家分享一下与福祸紧紧相关的口相。一，四种口相晚景凄凉。一，皱纹口。皱纹口的特色是上下唇的尺寸不合，唇上面的皱纹很多，特别是上唇部分，看起来整个皱皱的，这显示年纪还没到，就提早血气衰弱，因此中年之际，运势便开始走下坡，晚年更是孤独。皱纹口的长相，就算在笑，看起来却像是哭丧着脸，而且谋事难成，老年孤独无助。皱纹口的女性婚姻历程多属不幸，生活经历艰辛，即便得子女孝养，精神上仍然难以放下过往的伤痛，郁郁寡欢者居多，活在当下才是解脱法。二，吹火口。吹火口的特色在于嘴巴小小的，两片嘴唇不收，看起来好像在吹火的样子。吹火口的人想避免穷困潦倒，最好学习一技之长，至少可以有口饭吃。吹火口对女性的危害比男性更大，这类女性是祸从口出的代表人，性格上喜欢说大话，和人一较长短，喜欢东家长西家短的，讲些不经大脑的缺德话，不知不觉得罪很多人，弄到众叛亲离，需透过关照自身行为的疏失与转念开始，并在转念后以行动形成好的良性循环，来避免掉入事业与家庭运走下坡的泥潭。三，马口。马嘴的人即使没有在饮食，嘴巴却不时呈现蠢蠢欲动的咀嚼状态，常有口水从嘴角不小心流下来，看起来就像饿马在吃草。大家可做个想象，他们常有腮帮子长与嘴角下垂的特色，仔细看唇上没有什么皱纹。马嘴的人纵然他们的人生也有一时得意的时候，但总是很快就打回原形，绚烂只有昙花一现。晚景生活情况不佳，这种口相的人心态上要知足常乐，也需工作和学习的勤奋配合，在心态和行为上双管齐下，扭转老年生活窘境。四，鼠口。鼠口的人嘴巴尖尖的，嘴唇薄无腮，最明显的特色就是吃东西的时候东吃一口西吃一口，不时发出稀稀簇簇的声音，就像老鼠在偷吃时那鬼鬼祟祟的样子。鼠口是典型的小人相，有着十足的小人个性，工于心计，也善于溜须拍马，喜欢挑拨离间又忘恩负义。你有利于他时奉为上宾，你无利于他时过河拆桥。朋友有鼠口不易深交，鼠口者本身有淤积怨太多，常有命运多舛的机运，需从基本的心性着手，改头换面，以累积善缘善报，重新改造命运。二，口相出现这六种情况也难享晚福。一，口小鼻子大，晚运堪忧。口为水星，鼻子为土星，土克水，终身频繁劳累，60岁运后运势不通，晚运不免有些贫苦。如若口小又嘴尖，嘴唇上翘唇又黑，终身劳累，工作无成。假使眉眼又带着煞者，运势总体有些坎坷。二，口向里比鼻子向里佳，老运昌荣。嘴巴比鼻子向里好，50岁运后运势灵通，老运后代兴旺，个人能享天伦之乐，且健康福禄。相反，若嘴巴相比鼻子向里差的人，50岁今后的晚运反而不顺。三，嘴巴小眼睛大脑门宽，先天健康欠安。嘴巴小眼睛大脑门宽的人，先天体质欠安，寿元有损。古代一般很少能过一个甲子，现代医学兴旺，暗示着60岁后身体健康下滑较快。嘴巴小眼睛小的人胆量小，气魄缺少，嘴巴小的人享用美食的福分少。四，头眼鼻耳口皆小，福禄贵要。
头小，眼睛小，鼻子小，耳朵小，嘴巴小，为五小格，归于富有格，暗示着其人富有福禄。此刻的口小不算缺点，不以凶论。五，下唇以有志，胃气缺少，下唇以下承浆部位有志，男人此胃没有胡须者，脾胃功用欠好，不宜喝酒过量，还需防备水灾。嘴唇下承浆部位平满，61岁时运势不畅，易患病或破财。六，口角有痣，留意唇舌对错。口角有痣或黑子的人不善言谈，与人交流缺少技巧，很容易发生口角对错，且留意水灾。平常无痰爱吐口水的人，津液有损，代谢功能弱，且日子层次不高，老运欠安。三，什么样的嘴型非富即贵？一，四字口。在面相中，所谓的四字口指的是嘴角齐整光洁，并略向上翘起，上下嘴唇方正均匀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往往容易在自身所从事的领域中取得不小的成绩，凭借自身的聪明才智和辛勤努力，即使是白手起家，也会在较短的时间内取得骄人的业绩。假如能够得到家人朋友的协助，便可在生活上丰衣足食，求名求利。二，公子口。面相中的公子口指的是上唇如弯弓一样棱角分明，饱满红润，下唇与之对应也是饱满润泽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在生活和工作中能始终以一种积极年轻的心态来面对一切，乐于开拓进取。一般到了中年，自身事业发展到一个黄金时期，假如能够把握机会大干一场，会比其他人更容易取得成功，属于越老越吃香的类型。三，虎口。面相中虎口指的是嘴型宽大，双唇厚实饱满。有这种嘴型的人很讲义气，很注意自身的修养和德行，由于自身的仗义和乐于助人而交到很多知心的朋友，他们会在工作中给予你最有力的帮助，因此容易因贵人和朋友而使自己的事业蒸蒸日上，财富也会随之日进斗金。如能保持这种性格，将来便可成为大富之人。四，牛口。面相中的牛口指的是双唇像牛唇一样，其最主要的特征就是双唇厚肥饱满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从家世而言往往不错，容易得到家人的框住和支持，因此取得事业上的成功。此外，这种人做事往往粗中带细，固然表面上可能无所顾忌，然而在真正做事时更容易创作出精品，因此得到大家的好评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性格开朗温顺，不易与人产生矛盾冲突，健康运势也正由于心态良好而稳中有升。五，龙口。面相中的龙口指的是双唇宽长尖厚，嘴角润泽略向上翘。有这种嘴型的人是权势之人，在年轻时就已经显现出自己的领导才能，善于统配和管理，到了中年时期，这种能力会随着自身综合素质的提升而更加明显，因此到中年之后发迹的可能性最高，容易登上领导的岗位，因此权势名声也会随之到来。六，方口。面相中的方口是名贵之口，主要指的是双唇红润齐整，紧包牙齿，笑不露齿，牙齿雪白光亮。有这种嘴型的人很有口福，喜欢饮食。此外，这类朋友更加适合进入仕途，会比其他人更容易得到领导的欣赏和重用，如能积极表现，提升的速度和潜力都很大，并且到中年以后，这种优势会显现得更加明显，属于官途稳中有升的类型。最后，大佬还是想提醒各位朋友，尽管嘴唇透露出你的秘密，但是人的命运，人的运势还应该整体去判断，因为人本身就是一个极其复杂的高级生灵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你时时心清静，日日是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